小 S 共是一幅照片曝光，网友直播受不了酸辣鱼关注大 S 徐熙媛和小 S 徐熙娣是娱乐圈的一对活宝姐妹花，两人从出道初期联手闯荡娱乐圈成立歌唱组合，后又跨界主持，小 S 成为华人综艺御姐，大 S 则在影视界成为一线演员。小 S 从康熙来了李定型成为说话方式大胆行为举止无禁忌的女明星，康熙来了收官之后来到内地开设一档个人综艺节目姐姐好饿，日前随着第二季节目地录制，小 S 请到姐姐大 S 和姐夫汪小菲一同做客节目，姐妹两个居然在节目中给汪小菲当众洗脚，画面劲爆，网友直呼受不了。小 S 爱吃男明星豆腐，但凡有姿色的男星出现在节目中，小 S 都会对男嘉宾上下其手。在康熙时期被小 S 摸过的男星就有刘德华、吴彦祖、陈冠希、赵又廷等等。姐姐好饿是小 S 个人综艺节目，在第一季节目中请到的12位男艺人全部没能幸免，连被小 S 嫌弃长相的黄渤都成为小 S 吃豆腐的对象。第二季为了拼收视率，小 S 率先请到姐姐大 S 徐熙媛助阵，大 S 居然还带来老公汪小菲，为妹妹的节目添彩。小 S 曾经开玩笑自称幻想过姐夫汪小菲，因为汪小菲的长相算是小 S 比较中意的类型。为了恶搞节目，小 S 居然与大 S 联手在节目当中脱下汪小菲的鞋子为他洗脚，大 S 在一旁观看还时不时用手拧汪小菲的耳朵，尴尬的汪小菲只好目光转向大 S。 行事大胆的大小 S 曾经在节目中做过很多疯狂的举动，但是姐妹两人同时为男艺人洗脚还是第一次，况且小 S 还是在姐姐面前公然勾引侍奉姐夫，画面劲爆，照片一经曝光就引来无数网友的围观。虽然习惯了康熙来了里吃男嘉宾豆腐的小 S 对于给姐夫洗脚，很多网友还是评论受不了，更有网友指责节目组为了拼收视率居然用此不健康的手段。也有网友表示出对于姐姐大 S 的心疼和赞许，为了妹妹的节目真的豁出去了，小 S 为姐夫汪小菲洗脚现场脱袜子没有一点尴尬。近日一组小 S 与大 S 夫妇录节目的照片曝光，小 S 竟现场给姐夫脱袜子洗脚，照片中小 S 蹲着为姐夫汪小菲脱袜子没有一点尴尬，而站在一边的大 S 很不客气地揪起老公的耳朵。据悉大 S 与汪小菲恩爱非常，已经诞下一双儿女，一家四口常常秀温馨。天后内应的博士父亲、慈禧亲属、皇室后裔华语流行女歌手那英，1967年出生于辽宁省沈阳市。她是清朝叶赫那拉氏后裔，叶赫那拉静芬，光绪的老婆，隆裕太后夹的后代。而他的父亲那鸿生也同样很有名气，香港科学院医学博士，因攻克世界五大难症之一的白血病，获得过美国国际名医药双向金奖等多种殊荣，在国外医学界颇有名气。那鸿生1939年9月出生于辽宁省沈阳市，这位满族汉子精通医术，25岁就成了沈阳党工医院的主任医生。他其实是个不合格的爸爸，自从参加抢救一个白血病患者失败后，萌生了试制治疗白血病新药的想法。因此
他毕业时就立志用自己学到的本领为老百姓解除病痛。当一个又一个活泼的生命在自己眼前痛苦地消失时，他对自己的无能为力感到痛心，面对苍天，从心里喊出了攻克白血病的豪言。之后十多年里，他没日没夜，一有空就往地下室里钻，家顾不上，孩子顾不上，那英把成绩单上的二十多分、三十多分，统统改成八九十分拿给他看时，他越没瞧出破绽，大笔一挥，在成绩单上写了四个字：继续努力。但谁能想到，当年就是这样一个成绩不及格的学生，后来竟然成为大明星。正是在父亲的影响下，那英不断地为白血病患儿捐款。他数次陪父亲出席白血病公益慈善活动，小 S 为姐夫汪小菲洗脚，现场脱袜子没有一点尴尬。近日，一组小 S 与大 S 夫妇录节目的照片曝光，小 S 竟现场给姐夫脱袜子洗脚。照片中，小 S 蹲着为姐夫汪小菲脱袜子，没有一点尴尬。而站在一边的大 S 很不客气地揪起老公的耳朵。据悉，大 S 与汪小菲恩爱非常，已经诞下一双儿女，一家四口常常秀温馨。天后内英的博士父亲，慈禧亲属，皇室后裔，华语流行女歌手那英，1967年出生于辽宁省沈阳市。她是清朝叶赫那拉氏后裔，叶赫那拉敬芬，光绪的老婆，隆裕太后家的后代。而她的父亲那鸿生也同样很有名气，香港科学院医学博士，因攻克世界五大难症之一的白血病，获得过美国国际名医药双向金奖等多种殊荣，在国外医学界颇有名气。那鸿生1939年9月出生于辽宁省沈阳市。这位满族汉子精通医术，25岁就成了沈阳党工医院的主任医生。他其实是个不合格的爸爸，自从参加抢救一个白血病患者失败后，萌生了试制治疗白血病新药的想法。因此，他毕业时就立志用自己学到的本领为老百姓解除病痛。当一个又一个活泼的生命在自己眼前痛苦地消失时，他对自己的无能为力感到痛心，面对苍天，从心里喊出了攻克白血病的豪言。之后十多年里，他没日没夜，一有空就往地下室里钻，家顾不上，孩子顾不上，那英把成绩单上的二十多分、三十多分，统统改成八九十分拿给他看时，他越没瞧出破绽，大笔一挥，在成绩单上写了四个字：继续努力。但谁能想到，当年就是这样一个成绩不及格的学生，后来竟然成为大明星。正是在父亲的影响下，那英不断地为白血病患儿捐款。他数次陪父亲出席白血病公益慈善活动，小 S 为姐夫汪小菲洗脚，现场脱袜子没有一点尴尬。近日，一组小 S 与大 S 夫妇录节目的照片曝光，小 S 竟现场给姐夫脱袜子洗脚。照片中，小 S 蹲着为姐夫汪小菲脱袜子，没有一点尴尬。而站在一边的大 S 很不客气地揪起老公的耳朵。据悉，大 S 与汪小菲恩爱非常，已经诞下一双儿女，一家四口常常秀温馨。